大家看到这里是他在卷宗当中频繁引用的一个美国法典当中的一个条款，就是这个第18章的这个1343条，他引用了多次啊，就是这是他执法的一个根基。那么这个根基，也就是说，这是对美国的这种欺诈行为的一个相应的一个法律条款的一个规定吧。那么在这个条款当中，咱们注意看一下它当中的一个要件。就是如何定义这是一个欺诈行为呢？也就是说，你根本没有相应的一个对你的客户也好，你的这个合作人也好，提供相应的服务，你没有这样的实体，完全是一个气泡，完全是一个泡沫，完全是莫须有的一个东西。你这样一个概念去骗取别人的这个钱财，那么这个构成了欺诈。但是呢，在我们的这个 case 里面的话，郭先生。我们当然，郭先生不是 GTV 的这个所有者，他只是提供了这个概念。那么，我们 GTV 是现实存在的这样的一个社交媒体，而且是从2020年的4月份开始上线运行了以后，运行了长达1年多的时间，有大量的用户、大量的站友在上面直播，这是现实的看得到的这样的一个社交媒体平台在运行，对吧？那你说这个社交媒体平台到底有没有价值？它到底有没有现实的存在？它确实存在了1年多，那最后终是因为你们这个美国政府这种莫须有的这种调查，导致 GTV 最后关掉。那你不能因为说我已经确实提供了这样的服务，我确实创造了这样的 GTV 的这个平台，这个不是虚幻的，不是莫须有的，不是说不存在的，我创造了一个假的概念来吸引这些投资者的投资，不是这样的。